如果单从专业性的角度上来讲，丰田陆巡绝对是当之无愧的王者。而且从换代后的产品上看，新车的热度依旧高涨。但你们以为这就完了吗？当然不是，因为东风猛士已经完成了换代，新车无论是在外观还是内饰都做了升级，配大排量的柴油自吸引擎，更是行业里的天花板。不夸张的讲，在它的面前，即便是丰田陆巡，也是只是个弟弟。外观上看，新车看起来明显更有专业性，比如在前脸，整个前包围采用了加强筋的处理，造型还是保持了传统，中间硕大的猛士显得更有辨识度，而中网采用了 T 字形的布局，也展现出了细腻的一方面。再看前包围已经做了强化，力量感十足。让我们意外的是，新车竟然采用了分体式的大灯，其中上方还采用了传统的复古元素，代入感十足。整个侧面也展现出了它的专业性，没有设计腰线，但前后熏黑的轮眉与前后包围以及侧拳贯穿到了一起。新车还配备了专业级的越野胎，此外新车还配备了专业性更强的车顶行李架，这应该是新车的点睛之笔。尾部方面，新车的力量感同样得到延续，而且还拥有肌肉感十足的车身效果，与我们熟悉的悍马 H2 车型十分相似。尾部还设计有外挂式的备胎，同样能展现出粗犷和霸气感。关于内饰上，这款车大概率会采用与之前概念版同步，同样匹配了悬浮式的中控大屏，其他的设计并不会有太多的改变。当然了，最终还是要以官方标准为主，小编就不做任何的猜测了。最后就是动力系统，同时该车提供的 6.7 升柴油发动机也可以拥有接近230千瓦的输出功率。全车采用了非承载式的车身布局，标配四驱系统，整个的专业性毋庸置疑。不知道你们对于这款车有何看法？想了解更多精彩内容，快来关注傲慢的魏小花。